凭什么你才30几岁，每天早上醒来就跟手机充不满电一样？凭什么隔壁桌那个快60岁的老伯精力比你还好，甚至连健检报告都比你漂亮？如果你以为我要卖你什么几千块一罐的保健品，或者要你去做什么昂贵的医美，那你现在就可以划走了，真的，别浪费时间。但如果你想知道为什么一位行医4、5年的老医师73岁了看起来像60出头，而且用的方法就是你家厨房角落那罐被你嫌弃太甜会胖的东西，那这支影片绝对是你今年看过最值得的干货。不是为了吓你，先问自己3个问题，这5秒钟你诚实面对自己。第一，是不是明明睡满8小时，早上起来身体还是重的像灌了铅？第二，吃完便当，肚子是不是胀得像塞了块石头，有时候还会反酸？第三，是不是只要办公室有人感冒，下一个中奖的铁定是你？只要中了一个，恭喜你，你的身体在求救了。而那个能救你的东西，古人叫它甘露，现代科学叫它黄金食品，就是蜂蜜。先别急着翻白眼儿，我知道你在想什么，拜托，蜂蜜不就是糖吗？喝了只会变胖吧？外面假货那么多，我哪知道是不是买到果糖糖浆？把这些成见先收起来。我接下来要告诉你的是一个被大多数人误解了半辈子的真相。真正的优质蜂蜜跟你在手摇饮店喝到的那种精致糖差别大概就是地球到月球那么远。今天我不只告诉你它为什么能救命，还要教你3个连超市店员都不希望你知道的辨别真假大绝招。影片最后还有一个把止咳药效果秒杀10倍的神仙水配方，能不能把健康拿回来，就看你有没有耐心听完这几分钟。好，我们要进入正题了。为什么你的肚子现在变得这么娇气？你想想看，以前年轻的时候，胃像个铁打的垃圾桶，什么麻辣锅、炸鸡排随便塞都没事儿。现在呢，吃个外卖就不舒服。2020年有个调查数据超吓人，60岁以上的人有73%都有消化问题。还有一个叫幽门螺杆菌的家伙，感染率高达48%，这东西就是胃炎、胃溃疡的元凶。这里就要说到蜂蜜第一个超扯的功效了。天津医科大学的研究发现，蜂蜜里有天然的过氧化氢，这就相当于给你的胃穿了一层防弹衣。我这边有个真实的案例，王阿姨老胃病了，吃药吃到怕，后来一位老中医建议她每天早饭前半小时空腹喝一杯40度的温蜂蜜水，注意哦，是40度，不是滚水烫哦。3个月后，不止胃不痛了，连幽门螺杆菌都转阴性。这逻辑很简单，蜂蜜会在胃壁形成保护膜，减少胃酸刺激，而且它还能搞定你的肠道。现在上班族10个有9个便秘。蜂蜜里有一种低聚果糖，这是什么？这是肠道益生菌的顶级饲料。你把它喝下去，就是给肚子里的好菌送补给包，让他们去打败坏菌。北京中医药大学做过实验，每天20克蜂蜜，2个月肠道双歧杆菌增加40%。而且你知道吗？肠道和大脑有一条热线叫肠脑轴。你心情不好，甚至莫名其妙发脾气，很多时候是因为你肠子不舒服。所以喝蜂蜜水不只是通便，是连你的情绪垃圾一起清掉。再来讲一个颠覆你3观的事，心血管。听到甜的就觉得对心血管不好，大错特错。蜂蜜里的钾元素是血管的天然按摩师，它能让紧绷的血管壁放松，血管一松，血压自然就下来。有个65岁的退休老师，血压160，胆固醇也高，原本都要吃药了，后来坚持每天早晨和下午3点各喝一杯蜂蜜水，3个月后血压降到145，坏胆固醇掉了18%，这连他的主治医师都觉得不可思议。为什么？因为蜂蜜里的黄酮类化合物能阻止坏胆固醇氧化。你要知道，只有被氧化的坏胆固醇才会像强力胶一样粘在血管壁上。蜂蜜就是血管里的清道夫，把这些垃圾清走。如果你手脚冰凉，总是感觉血流不畅，这招你一定要试。接下来这个点肯定很多人会跟我杠，糖尿病能不能吃蜂蜜？很多糖友听到蜂蜜就摇头，觉得这是自杀。但我必须很负责任地告诉你，白糖和蜂蜜在身体里的代谢完全是两码事。白糖进去，血糖像坐云霄飞车，直冲云霄再垂直落下，胰岛素直接累死。但蜂蜜不一样，韩国有个研究，让糖尿病人分别吃白糖和蜂蜜，结果吃蜂蜜的那组血糖曲线竟然接近正常人。
因为蜂蜜里有一种多肽 P， 这东西作用跟胰岛素很像，能帮细胞吸收糖分。当然，我把丑话说是前头。糖尿病患者要吃蜂蜜有2个铁律：第一，必须是真蜂蜜，假的一口都不能碰；第二，每天不能超过30克，分次吃，而且最好配助无糖优格或坚果一起吃，不要单喝。这事儿你最好先跟你的医师打个商量，但我告诉你，很多控制得宜的糖友都在受惠于此。再来聊聊大家都怕的变老。为什么我们会老？简单讲，身体像铁一样生锈了，那个锈就叫自由基。蜂蜜里有30多种抗氧化物质，就是在帮你除锈。伊朗德黑兰大学做过实验，让中老年人每天吃蜂蜜，2周后皮肤弹性提高23%，细纹减少19%。这比你擦什么贵妇乳霜都来得直接，因为这是从内而外的抗氧化。还有个重点，蜂蜜能抗炎。很多人的身体都在慢性发炎，你自己不知道，但你的器官都在慢慢被烧坏。蜂蜜能把这个火苗压下去。现在讲一个比较严肃的话题，癌症。先声明，蜂蜜不是药，不能致癌。但是浙江大学的研究发现，长期吃蜂蜜的人，某些恶性肿瘤发生率真的比较低，因为里面的分泌素能识别那些不听话、乱分裂的细胞，叫它们踩刹车。这就好比给你的身体装了个烟雾侦测器，在失火前先报警。尤其是现在的环境，空气不好，食物添加剂多，我们的免疫系统压力很大。蜂蜜能提升自然杀伤细胞的活性，这是身体里的特种部队。美国的研究数据显示，每天吃蜂蜜的老年人感冒次数少了40%。讲了这么多，我知道你们在等什么，那个比止咳药强10倍的神仙水配方。这是那位行医45年的老医师家传3代的秘方，很简单，记好了：生姜配蜂蜜。生姜是还魂草，散寒，蜂蜜润燥，这2个加在一起就是天作之合。做法超级简单：一，拿1块拇指大的老姜，洗干净，连皮切片或拍碎。2，用200cc开水冲泡10分钟。3，重点来了，一定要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再加2勺纯蜂蜜。千万不要水滚的时候加蜂蜜，那样你就把蜂蜜里的活性酶全烫死了，喝下去的就是糖水。这个方子，只要你感觉喉咙痒痒的，有点要感冒的迹象，马上喝1杯。对于那种一到秋天就咳个不停的慢性咽炎，效果好到吓人，早晚各1杯，比你吞那些凉凉的喉糖有用太多了。除了喝，蜂蜜还能敷。爱美的女生听好了，别再花大钱买什么保湿面膜。蜂蜜里的果糖是天然保湿因子，比玻尿酸还强。还有一个成分叫熊果苷，这是美白界的明星成分啊。简单教你：1勺蜂蜜加3倍纯净水，涂脸上，按摩3分钟，敷15分钟洗掉。坚持1个月，你会发现脸上的斑真的会淡，而且那种光泽感是化妆品画不出来的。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这一切的前提是你得买到真蜂蜜。现在市面上假货多到让人头皮发麻，很多都是糖浆勾兑的，甚至还有色素香精，怎么分辨？别听老板吹牛，这3招学会了，没人能骗你。第1招，倒立观察法，把瓶子倒过来，真蜂蜜含水量低，流动非常慢，那是那种很浓稠的感觉。如果倒过来像水一样哗啦啦流下来，那绝对是稀释过的，甚至是假货。第2招，震荡泡沫法，这招最准。拿个透明杯子，放1勺蜂蜜，加温水，盖上盖子拼命摇，真蜂蜜会产生大量细绵绵的白色泡沫，而且很久都不消散。为什么？因为里面有活性酶和蛋白质。假蜂蜜摇出来，要么没泡，要么泡泡很大颗，2分钟就没了，跟摇糖水一样。第3招，看结晶。很多人以为蜂蜜结晶就是掺了糖，这是天大的误解。纯蜂蜜在13、14度的时候非常容易结晶，这是葡萄糖的物理变化。真蜂蜜的结晶，你用手一搓，软软的马上化开。如果是掺糖的假蜂蜜，那个结晶硬得像沙子，搓不化，吃起来还会有嘎吱嘎吱的声音。买的时候尽量找本地蜂农或者有信誉的品牌，包装上一定要看成分表，只能有蜂蜜2个字。如果写什么蜂蜜制品、调味蜜，直接放回去，别买。买回家怎么放？千万别放冰箱，放冰箱会加速结晶，变得硬邦邦很难挖，就放在阴凉避光的地方，常温保存就好。记得挖的时候勺子要干的，
别带水进去，不然容易坏。吃的时间也有讲究，早上起床空腹一杯，清肠唤醒身体。下午3、4点也是大家最容易想叫鸡排真奶的时候，喝一杯补能量防疲劳。晚上睡前1小时喝，助眠，这真的是最便宜最有效的养生法了。别再跟我说没时间没钱养生。一罐好蜂蜜也就是几杯星巴克的钱，能喝上1、2个月。我真心希望看完这支影片的你能把这个小习惯捡起来，不管是为你自己还是为你家里的长辈。健康这东西不是等你躺在病床上才来求医师，而是每天在厨房里就要做好的事。如果你觉得今天这些干货对你有用，帮我按个赞，把这支影片分享给身边那个总是喊累胃又不好的朋友。有什么心得，或者你用过什么蜂蜜妙招，留言区告诉我，我们一起聊聊。这里是慧心医师食疗指南，我们下支影片见。